各位贵宾、啊、各位好朋友，我们共同见证我们台江大道全线通关，我们蹦手套。三月十日，除了是一年一度的地球节，也是市府举办安南区台江大道专线通车典礼。市长赖清德亲临活动现场，庆祝地球节以及通车剪彩典礼。台江大道全线通车剪彩，掌声鼓励，做一个历史的见证。让我们在这里行车，所有通行都能够顺利平安，都能够非常的如意，都能够非常的安全。这道路建设对咱台南是真重要哈，所以咱这几年来了哈，我担任市长这六七年来，哦，跟咱台江道路啊，跟北外环道路哈。差不多50亿，哈，50亿的经费，咱放伫遮建设。那今仔日另外一个重要的工作，就是要进球啊！3月12号植树节，啊，我是希望讲咱台南市呢，会当真做是一个会当安尼散步、休闲、清水的都市。啊，这其中有真侪代志爱做，其中有一项吼，就是讲爱有树啊，到遮嗯吼，较袂遐热，吼，较袂遐热。啊！你有树啊的时阵哦，看会当一兼两顾，会当开花的树啊，哦，所以咱今年的植树节较特别。过去咱种218万的树啊，但是迄较是迄个绿化吼、哦、低碳的目标。啊，咱今年呢选择大路、道路啦吼，两边的树啊，两边树诶，道路两边来种树啊，而且佫种会开花的树啊，吼、哦。在这边，我们一起蚕朵，我们一起植树护林，一起来呵护台湾。蚕朵在我们的大树，在大家的帮助下，营造更舒适、更美妙的环境。大家一起来植树护林，同时要平常种下之后，也要来照看。我们一起植树护林，守护台湾。台南市更漂亮、更美丽，一起迈向我们低碳的健康城市，再度掌声鼓励。